我们一样邀请到新泰综合医院的这个胸腔内科暨加护病房的主任汪整佩汪主任来跟我们聊聊关于这个咳嗽。听众朋友不晓得有没有一种症状，就是说呢，有一些人他常常呢不知不觉就一直干咳，那随时随地都在咳甚至会影响睡眠。那怎么看医生呢都没有用。那到底是什么原因让我久咳没有办法痊愈？到底是感冒发烧还是什么症状能够让你长期的一直不停的在咳嗽？那最近呢这个新闻也常常看到我们的台湾的空气品质越来越不好哦，就是 PM2.5 关于这个紫爆以及红害。那因为汪主任也是胸腔内科的一个专科哦，所以我们今天呢也跟这个汪主任来聊一聊，就是关于这个为什么有一些人他会一直咳嗽这么严重，到底是过敏源造成，还是他自己身体本身有一些状况，还是说真的是 PM2.5 的一个关系？汪主任是不是先来跟我们聊聊关于这个咳嗽？主持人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我从事胸腔科的工作呢已经超过31年了。那所以在大部分胸腔科的门诊当中呢，其实3大症状，一个就是喘，然后一个就是胸痛，那再来最常见的可能就是咳嗽啦。那咳嗽其实在美国也是一个所有门诊当中最常见的一个症状，它大概每年花费到它美金，它可以到10亿美金以上，就是为了这个咳嗽的症状来看门诊。那咳嗽本身它其实是身体的一个自卫机转。好，那我们的身体呢，不管你是吸到一些异物啦，一些灰尘啦，还有一些过敏源啦，包括动物的皮毛啦、尘螨啦，这些最常见的过敏源，那它自己就会有一种自卫机转，想要把这些异物咳出来。那我们的呼吸道呢，其实是一个很敏感的器官。那上呼吸道可能主要是用来传导用，可是下呼吸道它就是比较小的呼吸道，它的表面积很大，它主要是用来做气体交换功能使用。那咳嗽呢，一般是大部分是分成急性咳嗽、慢性咳嗽。那有的人他会讲一个亚急性，那亚急性当然是介于急性跟慢性中间啦。那一般急性的咳嗽就是指他咳嗽，不管他什么原因好了，他咳嗽的症状，不管他干咳或者有痰，或者有合并其他的，譬如说发烧啊、全身倦怠啊，或其他的症状，先姑且不管其他症状啦，只是单就咳嗽这个症状来讲，小于3个礼拜，通常我们就叫急性的咳嗽。那有的人是说3到8周。它叫做亚急性，大于8周以上就是2个月以上才叫慢性。可是大部分的人大于3周就把它称作慢性咳嗽。好，那急性咳嗽一般就是一般常见的一些病毒感染啊，就是我们一般讲的感冒啦，这些或者是某些接触到某些过敏源。那比较轻微的症状，它也许3个礼拜他有感冒，本人就有过敏体质，也许他有感冒的时候他吃药，然后用一些抗过敏的药去除过敏源，也许3个礼拜就好了。那大于3个礼拜，它原因就比较多一点，比较复杂一点。总括来讲，可是最主要3大原因，一个就是我们讲的那个鼻涕倒流，一般俗称鼻涕倒流。还有第2个原因呢，就是它胃食道逆流。再来第3个原因就是也许他潜在他是一个气喘的病人，只是你不知道。好，那其实有一类的气喘病人，他刚开始症状就是一直咳嗽，他不见得会有哮鸣的声音，就是我们很多病人黑咕的声音。那鼻涕倒流，我想很多听众朋友大概都有这种经验，那就是你去看耳鼻喉科门诊或一般内耳科诊所，只要你咳嗽咳很久，即使他没有看你的用那个喉头镜去看你喉咙好了，只要你的描述这样子，他可能就会跟你讲说你有鼻腔倒流。那当然在台湾这种潮湿的环境里面，有过敏体质的人是很多啦。那到底你对什么过敏？那你除非你去做非常详细的过敏源的筛检测验，你才可以把它全部都抓出来。可是不管你做多少种好了，你不可能100%都把它找到。那可是大部分的人大概都对尘螨，90%几以上都对尘螨过敏。那还有一些湿度的问题，其实我本身自己也是过敏性鼻炎的患者啦，还有一些慢性鼻窦炎，所以我其实有一段时间也是符合这个慢性咳嗽的定义，就超过3周以上。对，那现在就是说，因为再加上空气污染的问题了，所以这种症状是越来越多。可是通常我们病人到门诊来看我们的时候，
除了这个咳嗽症状以外，我们在询问病史的时候，一定都要先问他，他有没有过敏病史，譬如说过敏性鼻炎啊，或者他本身就有气喘，或他以前曾经每一次呼吸道感染过后，气管炎、支气管炎以后，他就是一直咳，有时候甚至咳到2个月。那除了这个症状以外，我们会询问他有没有发烧啦，然后他本身有没有胃酸逆流的现象啦，这些。那这个因为只要你这3种疾病能够检查出来，大概就解决了大部分这种慢性咳嗽的原因。那另外一些比较少见的是说，它本身它的呼吸道构造它就有问题啦。那这样就是算先天的部分，对不对？有一些是后天的，譬如说它所谓支气管扩张症，那个在临床上也蛮常见的。就支气管扩张症是因为它大部分的人都是因为它从小到大就反反复复支气管发炎，那也许他没去看医生，他就让他自己好。那久而久之，他发炎以后，对他的呼吸道的上皮细胞就产生了某种程度伤害，就像我们受伤是结疤一样。那每一次这样子的感染，就对他是一种伤害。那修复的程度就会越来越差。那到最后他年纪大了，或者说他曾经感染过其他肺结核这一类的或肺炎，曾经有过比较严重的感染，到最后他没有完全的吸收，然后发炎比较严重，就会造成呼吸道一些永久性伤害。那这个是蛮常见的一个疾病啦。那再来就是还有另外一种疾病蛮常见的，就是它本身就是它有一个职业史啊，它譬如说它是在做矿工的，或者在凿大理石的，还有接触到一些石棉这些就是粉尘，对粉尘类长期在吸收。那这个就是它的肺部本身它的构造也是有问题的。那像这种它几乎都是整年都在咳嗽啦。那再来我们再回到原来话题，就是说除了这个咳嗽症状以外，另外我们还会问他是有痰没有痰。那有痰的话呢，它是痰的样子是什么？到底是粘稠的白白泡沫呢，还是比较浓稠的，甚至有臭味的或铁锈色的？好，然后再来一个症状是看他有没有发烧，好，然后有没有气喘。那发烧到底是烧几度？譬如说他每天下午都是轻度发烧，烧到没有超过38，也许37.8、37.5。那还有合并一些其他症状，全身倦怠啦，就是食欲不振啦，体重减轻啦。那像这种病人，我们会再进一步询问他的病史。万一他是一个糖尿病患者，控制的又不好，或者他喝酒，长期酗酒，那或者有肝硬化，或者爱吃一些免疫抑制剂。那这种病人的话，你就可能就要特别小心，那就很有可能有时候你就要考虑像肺结核这种比较亚急性的感染。那一般的肺炎当然就很好诊断了，因为通常我们咳嗽超过3个礼拜，他来看你一定会给他照胸部 X 光嘛。对。那胸部 X 光一照出来有肺炎的，那就已经把一大部分的病人就已经把它等于是另外制成一组了。是。那再来做鉴别诊断，他的今天如果合并发烧或其他症状，它这个感染到底是细菌性或病毒性，或者是有一些非典型的感染，像结核病这些的。那如果他今天没有发烧，可是片子看起来就是有一些浸润甚至也有肺炎，就是一个肺结产生一些肺炎的现象，那临床看起来这个病人好像看起来精神还不错，也没有什么非常毒性的症状，那你去验白血球它也不见得会高。对。那咳嗽又很久通常这种他有时候2个礼拜他就咳得受不了就会来了。那个就是门诊也非常常见的一个社区型的感染，就叫做梅浆菌肺炎。这个在门诊是非常常见的，而且这种病人他会一而再再而三，他不是得了一次就不会再得，会一直反复就对。对。那梅浆菌它通常就是它的表现就是像我刚刚讲的，它临床也许咳得很严重，可是你去给他抽血，抽一般的白血球它都正常的，那它也许是个青壮年也不可能。那像这种菌呢，它通常在团体生活里面比较常见，譬如说军队里就当兵的团体生活，对学校啦这些，或者一个家里面很密集，有一个人他从学校或外面社区得到感染，回家传给其他的人，那因为他潜伏期大概3个礼拜左右吧，那刚开始他也许没有那么严重，最后越咳越严重，那看了很多诊所，吃很多药，也许都没效，
那个时候我们可能就要加做一个梅将军的指数，血清学检查。那个血清检查出来，如果是强阳性，通常8倍以上就要怀疑啦，那16倍以上就大概就确诊了。那你就要吃比较新一代的红霉素。那通常一个疗程3到6天，只要你没有抗药性通常它症状就很明显的改善。所以梅将军它就是一种病菌就对。是，它是经过飞沫传染嘛，那它会一直滞留在你的呼吸道的上皮细胞里面。是，所以它有的时候偶尔会碰到一些病人，他上个月得过，也许过1个月他又来，结果你抽他还是阳性，那你甚至你给他吃了6天的药，他去抽还是有一点阳性，他没有办法完全把它杀掉。那个时候有的时候我们就要换更新一代的另外一类的口服抗生素去治疗，再吃1个礼拜，说不定他就大部分就会比较缓解。所以这样就是在团体生活中就很容易这样子彼此交叉感染就对。对，就跟流感一样。前一阵子看门诊那个军队里面，前一阵子 B 流B 型流感很盛行的时候，就碰过好几个。反正就是他在军队里面当兵，一个中标，然后隔没多久接二连三就会来几个都发高烧，烧到38、39，结果你去做快筛，他就是 B 流，那个给他吃克流感，他就好了。那像这种梅将军肺炎，它照 X 光有的时候不见得一定会照出什么真正肺炎所以我们叫做非典型的意思就是这样，就是他临床咳得很厉害，可他不太会发烧。那有时候看起来好像人都好好的，精神好好的，可是片子照起来说不定会有一些浸润。好，那所以有的时候就是现在大家其实一般的开业医师，还有一般医院的受过完整训练的医师，大家都对这个梅将军不陌生。所以只要你咳嗽超过2个礼拜以上，吃一般的药都没什么效的话，大概大家都会验做这个筛检所以那个倒是还好，就是你诊断了吃药它就好了。是。那刚刚汪主任提到，其实如果久咳的话呢，还有前面2个最重要的比较常见的原因就是鼻涕倒流跟胃酸逆流。那是不是再跟我们稍微解释一下，到底是什么情况会造成鼻涕倒流，然后会让你引起你长期的一个咳嗽？鼻涕倒流，耳鼻喉科医师可能看的比我们胸腔科医师更多因为他们有一些器具可以当辅助诊断的工具。那通常都是他有一些过敏性的体质啦，然后他的鼻腔构造有点问题不管是鼻中隔弯曲过敏性鼻炎或者是鼻窦炎那就会产生一些分泌物。可是这种病人通常他是白天的时候他比较会咳啦，那晚上睡着了他可能就还好，就是早上起来痰就很多，是比较浓稠，可是白天就还好。如果是鼻涕倒流的话，你在治疗可能就要经过确诊以后，那可能就是要用一些抗组织胺抗组织胺可能就会缓解它的症状。那如果会鼻塞，可能就是加上一些复方的麻黄素这类的，它可能就会比较舒服。可是这种通常要完全根治也是有点困难，没有办法，除非你的构造你真的很严重，医师建议你手术治疗。除非你的鼻子构造有去做变更，不然这种就是可能长期性会一直有这样的一个鼻涕倒流的现状，觉得比较对。那可是有的时候他们就是我刚刚讲的3大常见原因通常很多人他是两个合并，对，混合的，所以就是有时候你解决其一没有办法解决其二，他的症状可能也没有办法完全缓解。那可是至少你知道它不是什么恶性肿瘤，不是什么不可治愈的一些癌症，那就是说至少你会比较安心那对胃酸逆流的话呢，胃酸逆流它症状其实也是蛮典型的，就是通常病人会讲，一般他们讲的灰恶心，然后一恰声，对，然后尤其是对灼热感觉，然后有时候嘴巴就会觉得有一些酸吐酸水这样。然后晚上睡觉的时候，他症状就会更明显。对因为他平躺以后他因为下面的食道下端受到刺激嘛，那胃酸刺激，他就会不由自主就会咳嗽。那可是如果这种症状明显，通常他就会去找肠胃科的医师。是，那肠胃科医师他们也许会给他做胃镜检查。那如果确定是这样的问题，那给他服药以后，他就会症状明显的改善。那如果今天你单纯是因为这个食道逆流造成的，那你
理论上讲，你吃了药，它的症状就应该要完全治愈，就是把胃治好之后，自然就不咳了。对，你要从疾病的源头去治疗。那可是偶尔会碰到一些病人，老人家，他们就是照片子，也许平常没有发现哈。那可是有一些他除了这个，他有胃酸逆流症状，可他照 X 光呢，他会看到他的胃呢有一部分我们叫做横膈疝气，它有一部分胃，它会跑到胸腔去。那等于正常我们食道跟胃中间有一个贲门嘛，贲门它有一定的压力差，它会抑制胃酸逆流。那你今天如果它的胃的顶部经过我们横膈膜中间有个大孔，从那边滑脱到胸腔，像这种病人他也会咳嗽，因为他没有办法抑制他胃酸逆流，因为他的压力，胸腔的压力跟腹腔压力是不一样的。那你有这种病的话，除非去找胸腔外科做彻底的手术治疗，把它拉回到它的应该有的位置，到腹腔，这样然后把它的那个孔稍微做一些处理，这样子它才能够完全缓解它的咳嗽的症状。那刚刚还有聊到是第三种，就是黑菇就是气喘。那过去是不是气喘感觉是很严重的一个病，对不对？气喘它一直以来都是胸腔科的大宗的疾病，患者求诊疾病。那气喘它有外因性、内因性嘛，哈。不过我们现在看了，因为我们本身胸腔科是看14岁以上的病人，那比较小的患者他会跑到小儿科去。那台湾的过敏儿是非常非常多的啦。那通常成人的气喘原因，大部分都是成年以后，他因为一些其他的过敏源啊，还有当然自己本身体质也有关系啦。很多人他从小也是有这种过敏体质，那再加上有一些老烟枪，他从年轻一直抽烟，抽到老，慢慢，因为我们的呼吸道长期接触到这些刺激，然后给他伤害，到最后他就产生气喘症状。可是一般我们讲的气喘呢，广义的气喘，它是还有包括一些，譬如说慢性阻塞性肺病。我们胸腔科看的气喘很大一部分是这种。那慢性阻塞性肺病里面，它又分成慢性支气管炎，还有肺气肿。那可是两个症状刚开始会不太一样。那一般的哮喘，它对支气管扩张剂的效果会比较好。那我们要诊断的时候，通常除了照 X 光以外呢，问病史以外呢，还会给他做肺功能。那肺功能，你不能在他急性发作的时候做啦，要在他平常的状态下。平常状态下，也许他不觉得喘，那他去吹是正常的。可是那时候你可以给他吸一种药，一种激发剂，让他吸了那种药以后产生气管狭窄。那正常人他的反应就不如有哮喘的人他的反应大。那给他吸了药再去做，他的气管就会狭窄。是啊，好，然后你再给他吸支气管扩张剂，他又会张开，所以他就要比较他吸药前后的差距。那个时候大概就可以诊断。那通常我们还会给他抽他的血中的免疫球蛋白1，还有是酸性白血球。那如果他是属于这种过敏体质的人，通常那两个指数都会很高。是，那再来气喘治疗，你还要看他发作的次数啦，它可以分成轻度啊、中度、持续性、间歇性。那给药的它的种类跟方式都会稍许有一些不同。那可是讲到这个咳嗽，我们讲回咳嗽，气喘病人如果他不发病的时候，他可以完全都没有症状的。那可是慢性支气管炎又不一样了。那慢性支气管炎的病人，他大部分的人还是有吸烟的习惯啦。那通常我们要诊断慢性支气管炎，都是讲说他连续2年每年咳嗽超过3个月，那就符合临床诊断慢性支气管炎。那这种病人，他因为长期抽烟，所以造成他还有加上外在的一些污染，造成他的气道壁他的发生了一些永久性的变化，然后腺体肥大，所以他平常即使他不感冒没有感染，他就会咳嗽，大部分都会咳嗽，就跟支气管扩张症一样。他会咳嗽，然后那个痰平常也许是白白的啊、黏黏的，当他有感染的时候，他咳的就会更厉害，然后痰就会变得比较浓稠啊。那时候就代表说他有一些细菌感染。
那可能就要做一下痰液的化验，然后给他吃抗生素，这样他才会缓解。所以我们刚刚聊到这个气喘的一些症状以及这个诊断哦，那它到底跟这个季节有没有关系？因为我们知道可能这个呼吸道跟很多这个过敏源有关系，那到底跟季节气温啊、温差或者是这个湿度有关系吗？有的是，确实是有，尤其是他有这个就是我们说哮喘那一群的病人，那可是慢性阻塞性肺炎病的病人通常会急性发作，也会跟这些呼吸道感染。那你呼吸道感染又会牵扯到它的温湿度啦，还有空气品质的问题啦。那所以即使他以前年轻的时候从来没有哮喘，他到好像也没有过敏的症状，是到他的支气管本身构造发生问题的时候，他的敏感度相对也会比较增加。那所以当你季节变换的时候，或者有一些其他的刺激温度的突然的变化，都会诱发它产生气管狭窄，就会咳嗽，是会的，对。所以我们刚刚聊到这个，好像都是气喘，有时候是需要一段时间的慢慢累积才会发病嘛，哈。可是我有时候看到，有一些小朋友比如说有些小朋友他从小就很容易有气喘，或者是有一些咳嗽的一个状况。那照理讲，这个小朋友他的身体组织构造都比较年轻健康，为什么还会有这种症状？那反而他慢慢到了大了之后，他就好了。小儿科的气喘跟大人气喘又是不同的，对对对，那他们本身因为他还在发育嘛，那他的气道本身又相对来讲，它是跟大人比是非常细小的。当他有急性感染的时候，他有细支气管炎，那细支气管炎的时候，因为它分泌物多，也许小朋友又不太会咳，那你呼吸道肿胀，就像你的水沟或者狭窄好了，它的管径就变得特别小，那就会产生类似哮喘的症状。那当他慢慢长大了，只要他不是真的所谓很严重的气喘儿，你如果家里环境控制的好，那尽量减少一些呼吸道的感染，他也许就真的就好了，对，就好了。那可是对于那种本身他就是很严重的过敏儿的，那通常还是有遗传啊。那他像这种，他可能他长大也是会，只是也许他长大以后他抵抗力比较好，因为他气道发育也完成了，是，所以可能他每次产生呼吸道感染的时候，感冒的时候，他就不会像小时候那么严重啦。不过不管怎么样，他这个可能还是要小儿科医师应该是会给他做一些测试啦。那真正很严重的，他到大了可能它的严重度就会减轻，可是你要完全消除，除非是说他之前他的过敏并没有那么严重，然后也没有什么其他的构造上的问题，他长大才会完全痊愈。否则一般的过敏儿，他有这种病史的，他到青少年到念大学，他通常还是多多少少会有一些呼吸道症状。所以并不是说小孩身体比较健康，所以他们就不会有这样的一个过来源。其实反而他在发育中，他也是有机会去感染到这些东西的。发育中，它构造本身还没有完全发育好。那当你有感染，我的意思是说，今天它不是过敏儿。我们的哮喘的定义呢，它是一种可逆的呼吸道的狭窄，不管什么原因造成的。今天也许它不是真正的气喘儿，它是因为它有细支气管炎，因为肿胀分泌物多发炎造成他呼吸道狭窄，那你就知道他妈妈告诉他你小时候有黑菇啊怎样怎样，他印象中就一直有这样。那也许他不是属于那一群的病人，那他说不定他长大就好了，他就觉得奇怪，以前小时候有黑菇，长大就没有了。这不是所有黑菇症状的人，他就一定是所谓的气喘儿啦。那接下来主任可不可以就你临床上看过的一些病患，还有没有一些比较特殊的一个案例跟我们分享？是的，刚刚讲到那个气喘我还忘记讲，那气喘病人通常因为我们的生理的一些荷尔蒙的分泌的关系，我们的气管张力通常在晚上的时候会比较差，那所以通常很多患者来，他都是讲说他晚上睡不好，常常睡到一半他就喘起来。那再来呢，还有跟咳嗽这个症状呢，跟姿势
跟他原发性疾病还有他的姿势也有关系。所谓姿势，就像刚刚讲的胃酸逆流，他当然躺平了，他比较容易产生症状像支气管扩张症，它通常都会在下肺叶比较多，因为跟我们人的通常时间我们坐着比较多嘛，所以它跟地心引力也有关系。因为下肺叶的痰它比较难咳出来，所以像这种病人临床你去给他切电脑断层，通常都是下肺叶比较严重。是，那这种病人就是他通常都很虚弱，然后他缺氧也会比较严重。那一般老人家常见他有时候感染他会咳血，所以很多病人他看到咳血他就很害怕。那咳血另外那支气管扩张的病人，通常我们会建议家属呢，他如果很衰弱，他早上在床铺上面还没起来的时候，他就要侧躺，要帮他拍痰，或者他能够趴着或双膝这样稍微跪着，屁股抬高，臀部抬高，做姿势引流，然后家人再帮他在两侧肩胛骨下面还有脊椎两旁那个地方用手把它拱起来，像个杯子一样，这样帮他拍痰，持续拍痰，然后让他保持那个姿势5分钟，让他的痰能够比较容易引流出来。这样子多多少少可以对他将来他的病情的恶化会有一些帮助。那还有讲到刚刚说到那个咳血了哈，那少数的病人呢，最严重，我们怕长期咳嗽没办法好，最怕的就是有恶性肿瘤。那恶性肿瘤就一般讲肺癌，那如果肺癌它长在癌细胞刚开始发生，要看它长的位置，如果它长在边缘也许你一点症状都没有，是等到你发现的时候，常常都已经侵犯到骨骼，侵犯到热膜，造成热膜积水，它会喘了一躺平就喘了，他才去照片子，然后才发现。那可是当你的癌细胞刚开始长在靠边比较大的中间的支气管的时候，它也许 X 光还没造成那个气管堵塞的时候，它不见得照得出来。可是它有可能咳血那有可能会一直咳，那就是找各种原因你都找不到的时候，可能就要考虑验痰的细胞学。那痰的细胞学检查出来，有的时候不见得看得出来，可是你只要有咳血一直好不了， X 光又没有看到明显症状的时候，可能我们还是要建议他做支气管镜检查。那支气管镜检查可以到早期的刚开始他的上皮细胞变性的时候，他也许去给他做一些刷式的细胞学检查，或者是切片，他就可以诊断出来。那再来就是很偶尔会碰到一些临床有高血压的病人，那高血压病人我们东方人呢，对有一种药就叫做血管增压素的转换酵素，我们讲的 ACEI 这个抑制剂，对我们东方人对这种药物呢，它比较敏感，大概有30%的病人他吃这种药，他就会引起干咳。那干咳它临床上其实是很明显的啦。那只要你问他病史，他有高血压，我们通常都会询问你最近有没有更换抗高血压的药物。那现在当然很方便，因为健保局规定我们都要上传云端，所以你最近3个月，只要你健保 IC 卡里面它有写入，就记录，对，记录，我们其实从那个电脑上都查得到。所以如果它不是非常必要一定要用这一类的药物的话，那你的咳嗽又找不到其他原因，我们就会建议他先换别种的高血压药物试试看。如果换了药，它症状就解除了，那就代表是这个药物造成的干咳。那就是一般比较少见的呢，最怕就是肺肿瘤。所以这个千万不能掉以轻心，只要你咳嗽超过3个礼拜以上不管有没有发烧其实最好的方法就是来找医师做进一步的鉴别诊断，不要误信一些偏方。汪主任已经帮我们提了很多关于这个肺部该注意的一个问题就是包括久咳它的一些诊断的一些原因那或许有些听众朋友觉得说我肺部很健康，我也没有咳嗽的问题，那或者是我也没有抽烟，然后我出门呢也都会戴口罩。那除了这些外部的因素之外，我们关于我们人的这个呼吸道或者是肺部还有没有什么应该要保健特别注意的一个地方？就是难道我没抽烟我就能够保持我的肺部都很健康吗？当然你要先让自己的身体
抵抗力要好嘛，是抵抗力好，那生活作息要正常。那如果你有胃酸逆流，你可能还是要避免就喝咖啡啦、茶啦这些比较刺激性的饮料，或者甜食，有的时候也会甜食或宵夜，对不对？对对对，宵夜，对，晚上尽量不要吃宵夜啦。那咳嗽这个症状本身呢，就是还有很少见，我们偶尔碰到了，就是他比较焦虑。有一类的病人啊，他比较焦虑也会引发咳嗽，他不自主的，他会这样会有这种声音哦。对，那可是他不是真的咳嗽哦，不由自主的，对，不由自主，他会类似像小小的干咳。那他一直这样子，那有些人他一直这样子，肌肉收缩，因为我们咳嗽本身它是一个反射动作嘛，它经过一些接受体、化学的、物理性的刺激，然后造成它那个呼吸肌。它的横膈膜、它的肋间肌这样收缩，那久了以后，他就会说他胸痛。那胸痛有的时候，那很多病人他就因为这样子来照 X 光，实际上大部分照起来都是正常的。那偶尔会碰到这类病人，那不过通常这种病人他，睡眠如果他睡着了，他就不会了。所以他可能是不由自主的一种反射性的习惯，对不对？对，他就习惯忧虑的时候，或者是在思考的时候，就常常会咳2声这样。对对对，那种其实就是在我们看来，他不是真正的咳嗽啦。可是病人有时候他会说他这是心理状态的一个作用。汪主任接下来跟我们聊聊这个如果真的有些听众他有这个咳嗽的问题啊，一般像你们自己内部心态综合医院能够提供什么样的一个诊断，跟有什么特别的仪器可以做治疗吗？是的，那当然慢性咳嗽它第一步一定是会照胸部 X 光啦。是，那胸部 X 光如果有疑问，譬如说你今天做了一些血液检查、过敏原的检查，还有一些临床症状的询问，你今天排除掉这些肺炎啊、感染啊，还有一些胃酸逆流的问题啊、过敏的问题以外，那其他如果你的构造真的有问题的时候，那我们就建议做进一步的电脑断层的检查。那再来胃的问题的话，就会转介给肠胃科医师去做胃镜的检查。然后再来就是肺功能，当你咳嗽比较缓解的时候，我们有的时候为了诊断它有慢性阻塞性肺病，或者它有哮喘，或者是他今天纯粹是因为他的心脏功能不好，心脏扩大造成心脏衰竭，或者少量的肺积水所造成的咳嗽，那个时候我们也会做肺功能。那肺功能因为病人要足够的力量，并且能够合作，他这样吹出来的结果才是可以判读的。如果是卧床病人或者是他神志不清的那个，就没有办法做肺功能。那支气管扩张剂医院有很多种，那实际上我们也是可以做支气管的扩张剂的肺功能前后的流量的差异检查，这个都是可以做的。还有痰液的培养这个也是可以，还有细胞学的检查今天你如果怀疑它有恶性肿瘤、肺癌，还有肺腺癌的指数，那这些都可以做。所以一般这个是不是老人家的病患比较多？他只可能一到医院挂号，他就告诉你我一直咳嗽咳不停这样子，然后就要开始按部就班，一步一步来筛检他的一个状况。是，我们就会 X 光是一定要的哈。那尤其是他已经一段时间没照，那今天他如果没有就是还要看他有没有其他症状。如果他今天有发烧、体重减轻，甚至有咳血这些，那我们还是会先要把它排除掉它感染嘛哈。那感染那个是很容易就诊断的啦，是只要你照个 X 光抽个血临床症状大概90%几都很快就可以诊断。那还有少数是因为他怀疑有肺结核，那肺结核的话，其实看片子大部分都能看出来，只是他要做痰液的化验、结核菌的抹片，那个有的时候需要1-2天的时间。那有的人他抹片阴性，并不代表他就不是，有的时候他做培养要2个月的时间。可是通常我们临床如果高度怀疑的时候，我们就会转介到专门治疗肺结核疾病的单位。那因为我们医院现在是没有
肺结核的药啦。好，那而且那种病人需要隔离，需要隔离，所以就是看他的病情。那如果今天他是卧床的病人，他片子类似，可是又不是非常确定是结核，那也许我们就会先收到我们医院的隔离病房，先做进一步的检查。那也许他如果真的确定是，那我们才会转诊这样子。所以这样总括来说，就是关于这个咳嗽以及肺部的一些症状的话，有没有什么特别一定要注意的？是像我们这个 PM2.5 这种远离过敏源是基本上最基本也是最需要的，对不对？是。那现在这个是最火红议题啦，那个报章杂志啦、媒体啊，很多管道都可以得到这方面的讯息。可是我们身在这个台湾这个环境，尤其是在大都会区啦，你想要避免恐怕有点困难。那当然你自己首要就是要外在的环境，有的时候不是你一个人可以控制，但至少你的家里面的环境可以尽量能够维持通风，然后呢不要潮湿。那雨季的时候，也许你可以用除湿机啊，是，然后定期清洗冷气的滤网啊，然后自己的抵抗力就要先做好。那因为你自己抵抗力不好的时候，同样的病菌它攻击你跟攻击别人，它得到后果是完全不同的。所以家里有养宠物的也是，就是如果你自己已经确定有对这动物的毛皮啊这些毛啊有过敏的时候，可能就要看是要特别处理啦。真的严重的时候，恐怕还是不建议养宠物啦。是真的严重，这个感情还是要有一些割舍就对了，对，因为毕竟这个人体健康还是比较重要。那今天非常感谢我们的新泰综合医院胸腔内科暨加护病房的主任汪整佩汪主任跟我们聊这个关于久咳不愈的一个症状。那听众朋友如果听我们的节目还有不清楚的地方，也可以到 YouTube 去再把我们这次的节目呢再次的重复收听就会听得更仔细。那如果有相关这个胸腔方面的一个问题，也可以到新泰医院去接受他们的一个服务。好，谢谢我们汪主任。谢谢。